重启这个水系，整个场景的设计很神秘，有很多你想象中的不一样的空间，真的是另一个的水下的世界。我们智能特别大，超乎了所有人的实际的一个操作经验。一龙和茂童他俩的使用戏份是特别多，大量的水系对他们的体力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考验。比较难忘的，当时我们拍白昊天和吴邪为了躲避搜索，下了这个水以后，需要挪动箱子，把闸门打开，逃出去。这一块的戏还是比较对他们有要求的。然后里边的动作呀，包括他们的眼神上的东西都会有。水系特别容易出现各种问题。眼镜和王蒙在笼子那场戏，这个笼子的这个结构的问题，氧气根本送不进去，太难拍了。眼镜把那个锁打开，然后抓着王蒙走。我们拍了有1天多。拍重启的时候，其实有很多是让我很感动的，比如一龙，他是很绅士的，我给他起了个外号叫绅士龙。在水土也一样，他永远都是最后一个上来的人，不管是哪个工种，他都会很礼貌的去回应。一直特想去潜水，然后没有机会。重启里面竟然让我去潜水，玩的还挺开心的。小童是特别努力，他一开始用回吸器的时候，他是非常的不舒服的。难点在于你还要在底下演状态。他非常克服自己，不写了，然后没事儿，永远都是配合度特别高的这种态度。在水里头一折腾一天，真的是挺辛苦的。在这段拍摄当中，大家就是2个字：信任。我们大家在一起，顺利的拍摄，开心的拍摄，为他们点赞。